画作名称：下雨的巴黎街道，创作画家：古斯塔夫·卡耶伯特，创作时间：1877年，目前收藏于美国芝加哥艺术学院。下雨天的巴黎的街道是创作于1877年，作者是居斯塔夫·卡耶伯特 （Gustave Caillebotte），法国。这幅画面里前景是一对穿着考究的男女，他们着手撑伞，在雨中行走。他们把巴黎的优雅和品味表露无遗，他们的背后则是规格严谨的建筑勾勒出来的都市轴线，呈现了高度的城市文明。画面里雨水后反光的石板路，映衬着雾气蒙蒙的天气，显示了他使用光的高超技巧。这是巴黎街道的风景，因打着雨伞的人们肤色深暗，显出雨天街道的空蒙。近景、中景、远景的人物相互交叠，体现了画面的空间感。零散的人们分割着街道的空间，安闲而不匆忙，显示出一种平静的生活气息。作者简介：居斯塔夫·卡耶伯特 （1848 到1894年）是19世纪法国印象派画家。卡耶伯特是19世纪法国印象派画家，他的作品注重写实造型和严谨的结构，画面形象整体概括。重光感以单纯的色块描绘对象，有的单纯的类似版画效果。画中艺术形象明暗对比强烈，很少使用过渡色。